叶清无觉得身上有点冷，伸手去摸被子，被子没摸到，摸到了8块腹肌。他吓了一大跳，瞬间睁开眼睛，看到一个长得帅得不行的男人躺在他的身边。操，居然不是做梦！他昨夜觉得热得不行，到处找冷冰冰的东西降温，冷冰冰的东西没找到，找到了个男人，他靠上去觉得很舒服，但是那个男人不太老实，对他动手动脚。他当时觉得自己是在做梦，就往他身上画了一个符，让他动不了，自己能对他为所欲为。你好大的胆子，敢这样对本王，本王也杀了你！在我的梦里，你居然还敢嚣张，反了天了你！给姑奶奶躺好！后面的事情，叶清无不是那么想回忆，他以为的春梦了无痕，如今却成了真，这可怎么办？正在此时，门外传来一阵脚步声。二小姐，老奴昨夜亲眼看见一个男人进了大小姐的房间，把门给本小姐撞开。瞬间，门被撞得摇摇欲坠。叶清无看着快要倒下来的门，再看看躺在身边的男子，终于觉得事情不对。他是21世纪千年难得一遇的道门奇才，5弊3缺里占了早夭和孤寡。师傅让他积攒功德，破除早夭命格。他做了无数的好事儿，在把功德积攒够的那一刻，却地震了，他被活埋了。叶清无看着简陋但古香古色的房间，他觉得他8成是穿越了。再看着被撞得啪啪作响的门，他便知道有人要害他。这局要怎么破？站在门外的叶春莹看了一眼身边的许嬷嬷，许嬷嬷会意让护院使劲撞门，下一刻门被撞开。叶春莹以为会看到衣衫不整的叶清无，没想到看到的却是穿戴整齐的叶清无。她下意识往床上一看，床上只有摊着的一床薄被，没有来之前许嬷嬷跟她说的二赖子。她心里一沉，二妹这是要做什么？哼，当然是来看看姐姐做的丑事。有人看见有男人进了姐姐房间，来人给我搜！许嬷嬷应了一声，带着护院把叶清无的房间翻了个底儿朝天。众人搜了一圈之后一无所获。许嬷嬷对叶春莹摇了摇头，叶春莹瞪了许嬷嬷一眼。许嬷嬷也很奇怪，昨夜她把人送过来之后，让人在外头盯着，并没有看见有人出来啊。叶清无走到叶春莹的面前，就是一记耳光。有男人进了我的房间，分明是你带着一群护院进了我的房间，怎么你想毁我名声？叶春莹，平日我已对你百般忍让，你却还这样欺辱我。既然如此，往后我便不会再让着你。叶春莹还想要还手，叶清无一把抓住她的手。你敢动我，我就去请父亲为我做主。你再得宠，在我没把白玉观音啄好献给秦王之前，父亲都会站在我这边。他方才脑子里冒出了原主的记忆，原主叶清无，京城卓玉世家叶氏的嫡长女，她自小有着极高的卓玉天赋，性情温婉，常被叶春莹欺辱。她在生母去世之后，日子过得十分艰难，但是因为她精于卓玉，还有价值，所以叶父偶尔还会护着她。前段时间，叶父听闻秦王欲寻一尊观音为太后贺寿，便设法与秦王府的长史搭上线，让叶清无啄一尊观音。这段时间，为了让叶清无啄出上佳的观音来，叶父便让他在别院里安心啄玉。昨日原主刚把观音的眼睛啄好，叶春莹今日就设计害他。真恶心！这一巴掌我迟早会讨回来，你给我等着！你有本事现在就动手啊！不敢动手的是猪！叶春莹刚想让护院动手，叶清无就看着自己的手说道：哎呀，我这手刚才打你的时候用力过猛，好疼啊！我的手若是因为二妹不能再啄玉，二妹觉得父亲会怎样？叶春莹气得直跳脚，想要撕了叶清无，被许嬷嬷拽住道：二小姐别冲动啊！你会啄玉又怎么样？你今年已经18岁了，父亲却一直没有为你说亲。父亲是要把你留在叶府啄一辈子玉，你啄玉赚来的银子全是我的嫁妆。这样啊，我帮你赚嫁妆，见你一次打你一次，不过分吧？大小姐，你不要太过分了。叶清无从他头上拔下一支簪子，对准自己的手腕。许嬷嬷拿簪子刺我的手了。叶清无用他的簪子刺自己的手，这事儿若是告到叶父那儿，许嬷嬷是跳到黄河都洗不清。他当即叫来婢女，把叶春莹半拖半拉的拽出房间，把门关上，谢谢。许嬷嬷怕他继续生事，只得又让护院关门，门已经被撞坏了，只能将门板合上。
他们走后，叶青无轻松了口气，立即跑到床畔掐了个诀，撤下了术法，露出了真容。叶青无方才之所以对叶春莹动手，不过是想尽快的把人赶走，因为这个术法顶多维持1刻钟。他此时居高临下的看着裴玉衡，再看这个男人还是很惊艳。叶青无觉得昨夜应该是出了差错，正常来讲，叶春莹不会挑一个这么好看的男人来睡他。下一刻，裴玉衡睁开眼睛，伸手掐住了叶青无的脖子。放手！你有好大的胆子，竟连本王都敢睡！睡你又怎么了？昨夜你可是很享受，今日这是提起裤子就不认账吗？裴玉衡的手加大了力道，不知羞耻！叶青无的呼吸更加艰难，他艰难的在空中画符。难道我说的不是事实吗？别人是一夜夫妻百日恩，你是睡完就要杀人，渣男！你找死！他说完便准备拧断他的脖子，却突然感觉到天旋地转，全身乏力。找死的是你！裴玉衡这辈子都没被女人打过，他后悔了，后悔方才没有一开始就掐死他。这种眩晕的感觉他十分的熟悉，昨夜似乎也有过。他似乎会一些十分奇怪的术法。你对本王做了什么？开口本王，闭口本王，你姓王了不起啊！他此时睁开了眼，整个人凌厉邪魅，却又透着极致的冷意。叶青无没忍住打了个寒战，下意识的就为他相了个面。这男人鼻子挺直，凤眼有神，天苍开阔，这是典型的权贵之相，而且还不是一般的权贵。不是吧？刚穿越就睡了这么一个了不得的人？哎，等等，他的天庭处有黑气缭绕，这代表有人在窃取他的气运。还有，我昨夜给他的符能让人昏睡1天1夜，他才不到4个时辰就醒了。我方才又对他用了符，他到现在都没有昏睡过去，这代表他的意志极强。综上所说，这是一个有权有势、性子孤冷、极其难搞的男人，而我似乎已经把他给得罪死了。我现在补救还来得及吗？他轻咳一声，满脸堆笑道：昨夜的事情是个意外，我也是个受害者，咱俩能不能当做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啊？裴玉衡冷笑一声，没有接话。叶青无一看他这副样子，就知道没得谈了。既然没得谈，那就用他的方式来解决。小哥哥长得真好看，身材也很好。他的指尖所到处，裴玉衡的肌肉不受控制的站立。在他的手摸向他的小腹的时候，他怒道：你住手！这女人是他这一生第一个女人，昨夜虽然混乱，却也让初尝情事的他尝到了甜头。他的身体远比他的脑子诚实。臭男人，想什么呢？把你的脏手拿开！叶青无的师傅曾说过，他100斤的体重有110斤是反骨，他会听他的才有鬼。他不但没有拿开，还取来火折子。你要做什么？你方才要杀我，我烧你几根毛不过分吧？住手，否则本王必杀了你！我昨夜睡了你，不管我今日如何对你，你都会杀了我。我觉得我应该先下手为强。哼，你喊呢？不过你就算喊破喉咙，也没有人来救你哦。事实是，中了术法的他根本就不能大声说话。叶青无将火折子凑了过去。叶青无做完他想做的事之后，说道：以后没事儿，半夜别乱跑乱睡女人，不负责的渣男迟早会被打死。裴玉衡瞪大眼睛看着他，奇耻大辱，这绝对是奇耻大辱。叶青无的手轻抚过他的眼睛，声音带着极致的蛊惑：睡吧，睡醒了什么都不记得了。裴玉衡怒到极致，恨不得爬起来把他撕了，可却觉得眼皮有1000斤重，眼睛合上就失去了知觉。等到他再次醒来，已经在离别院10里地之外的一处草丛里。这是哪儿？我为什么会在这儿？昨夜他参加太子设在京郊别院的宴席，被设计中了魅毒，有人将他引向太子妃的房间。他当时发觉不对，打晕了引路的宫女和侍卫，逃出了别院。后面发生了什么，他什么都记不起来了。他感觉到小腹处有些不适，犹豫了一下，撩开衣袍看了一眼。这谁敢这么对我？好大的胆子！可恶！别让本王找到你，否则本王必将你碎尸万段！他系好衣袍后走上官道，吹了一声哨子，很快他的侍卫执剑便策马奔过来。执剑下马行礼：属下来迟，请王爷责罚。你可是昨夜本王从太子别院出来后去了哪里？昨夜属下被人引看，没有见到王爷，所以属下并不知王爷去了哪里。去查方圆10里内有哪些别院，分别住了哪些人。1个时辰之内，本王要所有别院相关人员的名册。执剑应了一声后，王爷，太子在找您。你传个消息给他，就说本王身体不适，一早就回了王府。昨夜的事若说和太子没有关
系，他是一个字都不信。太子大他2岁，却什么都跟他抢，就连太子妃吴雪薇也是太子误会他喜欢，就强行娶了。前段时间他南下赈灾回京后，被元昭帝夸赞，册封他为秦王。当时太子没说什么，而后就有了昨日的宴会。他想到这些事情，心里的戾气便抑制不住的往上冒。王爷，你受伤了。裴玉衡顺着他的目光，看到自己锦袍上有一抹晕开的血痕，且那一处比其他的地方要皱得多，似被人狠狠地揉过。一段模糊的记忆冒进他的脑海，一个女子将他狠狠地压在身下，对他做着不可言说的事情。他想要将那女子推开，却发现全身上下一点力气都没有。他想要骂那女子，却一句话也说不出来，他只能任那女子施为。他隐约听见女子在骂：哎呀，痛死了！姑奶奶该不会要死了吧？哎呦！那一声虽是骂，却又是婉转娇媚。裴玉衡到此时更加确定，他昨夜真的被一个陌生女子给……他眼里的戾气就更重了。这血不是本王的，还不快去做事！王爷的衣衫皱了，需要属下先去给王爷准备一套衣衫吗？滚！石剑觉得今日的裴玉衡脾气格外的大，他只是关心一下他家王爷，他家王爷竟然让他滚。属下这就滚。他走后，裴玉衡静下来，又捋了一遍昨夜的事情，他就更生气了。他昨夜不但被女子强了，那女子强完他之后，还把他给……若是让他找到他，他必扒了他的皮。他斜眼看见衣衫上晕了血痕之处有一个不太明显的莲花印记，从印在上面的痕迹来看，应该是玉佩上的纹样。而与此同时，叶清无揉了揉还十分酸痛的腰，那狗男人明明都被我用符制住了，我的腰怎么还这么酸呢？八成是那个狗男人太重了，我扔他的时候闪了腰。对，一定是这样。他揉完腰，看着眼前已经快完工的白玉观音，他的头就更疼了。原因无他，他虽是道门高手，但是他却不会琢玉。叶清无知道原主能在叶府安好的主要原因是能琢出上等的玉，他琢不出来就等同于废物。在这种情况下，逃出叶府对他来讲是最好的选择。但是原主还有一个7岁的胞妹，他若是逃走了，以叶父以及叶春莹母女的品性，他的胞妹大概会死在他们的手里。他占了人家的身体，便算是沾染了因果，就不能不管原主的胞妹，他得想办法破局。他起身欲去茅房，守在门口的许嬷嬷立即黑着脸道：大小姐，你要去哪里啊？你今天都没着一点玉。一大早有狗跑进我的房间，严重影响我的心情。在狗没来给我道歉之前，我是不会着玉的。大小姐怎么能这样说二小姐呢？二小姐若是狗的话，那大小姐岂不是也是狗吗？叶春莹和我都不是一个娘生的，她是狗，我怎么能和她是同类？我和她只有父亲相同。许嬷嬷，你好大的胆子，竟敢骂我的父亲是狗！我不是，我没有。我都听到了，你居然还敢否认？不行，我得回府告诉父亲，许嬷嬷骂他是狗。他说完就往外走，只是他走到垂花门的时候就被侍卫拦了下来。家主有令，大小姐没把白玉观音着好之前不能离开别院。我找我父亲有急事。大小姐请回，否则就休怪我等不客气。叶清无觉得这些侍卫有病，大清早坐马车扔那狗男人的时候都没被拦，这会儿他只是想四下转转就被拦，什么脑回路啊！叶春莹从一旁走出来，哼，姐姐该不会是想找机会去会野男人吧？父亲是让你来这里着玉的，不是让你败坏叶府家风的。他到现在也没想明白，昨夜叶清无是怎么逃过那一劫的。他在叶清无那儿闹完之后，找到了被人打晕扔在府外臭水沟里的二赖子，知道二赖子就没进到内院。他问二赖子他是被谁打晕的，二赖子说没看见。他昨夜给叶清无下了那么厉害的媚药，叶清无怎么可能毫发无损？昨夜叶清无一定跟打晕二赖子的男人苟合了，只是他没有证据。叶清无抬脚就把叶春莹踹倒在地，开口野男人，闭口野男人，就你这样的，难不成还能代表叶府的家风？叶春莹气得不行，刚想让侍卫帮他揍叶清无，门房匆匆跑过来，激动的声音发抖：二小姐，秦王来了，他说他将从叶府的小姐里选一个做他的王妃。你说什么？秦王要娶叶府的小姐做他的王妃？是的，二小姐快回去梳妆吧。叶春莹扭头就欲
回房，只是他走了几步之后，又想起一件事儿：送大小姐回浴房好好着浴，没有我的允许，不许她出来。侍卫应了一声，凶巴巴地对叶青梧道：“大小姐，回去着浴吧，否则休怪我等不客气。”叶青梧看到这情景，便知道侍卫不让他出门是叶春莹的吩咐。他此时和这些侍卫明着打，绝对不是明智之举。他看了叶春莹一眼，便回了着浴的房间。叶春莹见他听话，扭头便飞快地回房梳妆。他一边让婢女为他梳妆，一边对许嬷嬷道：“嬷嬷，你立即请人回府通知父亲来别院，就说秦王要娶我。”二小姐放心，老奴已经派人去请老爷了。二小姐呀，一定要打扮得漂漂亮亮的，让秦王为二小姐倾倒。叶春莹对着铜镜扶了扶簪子：“我美吗？”二小姐国色天香，比起宫里的娘娘，那都是半点都不逊色。若我这一次入了秦王的眼，成了秦王妃，我一定把嬷嬷带去王府做我的管事嬷嬷。老奴在这里先谢过王妃。叶春莹虽有心把自己打扮得美美的，但是她也不敢让秦王久等。梳妆好后，立即让许嬷嬷扶着她去花厅见秦王。他一进去就停停袅袅地对着裴玉衡施了个礼：“见过秦王殿下。”裴玉衡斜斜地看了他一眼，眼里的厌恶不加掩饰。而叶春莹看到他的时候，心花怒放：“下妇马上就到，有什么要求，王爷尽管提。”裴玉衡今日心情原本就差，来叶府别院之前已经做了好些排查，耐心也快耗尽了。他强忍着拧断叶春莹脖子的冲动，看了执剑一眼，执剑立即就开始今日已经说过多次的台词：“我家王爷幼时曾遇过一次险，幸得一个小女孩相救，只是王爷脱险之后，那小女孩便离开了，只有她随身携带的玉佩在地上留下了一个印痕。王爷觉得那个小女孩施恩不图报，品行高洁，便决定等到那个小女孩长大之后就娶她为妻。于是这些年来，王爷一直在寻找那个小女孩。王爷寻了很长时间，发现那个小女孩可能是叶府的女儿，所以今日便上门来寻人。谁能拿出这种莲花纹样的玉佩来，谁便是王爷的救命恩人。”叶春莹听到这里，才知道是门房传错了话。裴玉衡不是来娶叶家的女儿，而是来找救命恩人。他看到那个纹样，觉得有些眼熟，便凑过去细细地看了看，立即就认出那是叶青梧母亲送他的玉佩上的纹样。他瞬间无比的嫉妒：“你可见过这纹样？”叶春莹故作十分震惊道：“这不就是我最喜欢的那块玉佩的莲花纹吗？”裴玉衡听到这话，看向他：“只是我幼时帮过不少人，不记得我曾经救过王爷。”本王不需要你记得，你只需要有那块纹样的玉佩即可。王爷稍等，我这边去取。裴玉衡轻点了一下头。叶春莹一出花厅，立即叫来许嬷嬷：“通知下去，从现在开始，叶青梧的那块莲花玉佩就是我的。”二小姐放心，这事儿啊，老奴会安排好的。二小姐是秦王的救命恩人，是高贵的秦王妃。叶春莹对许嬷嬷这话十分满意。走吧，我们去把原本就该属于我的玉佩取回来。是。主仆二人很快就到了浴室，却没在叶青梧的身上看到莲花玉佩。两人交换了一记眼神，便去了叶青梧的房间。在他的床头柜上看见了那枚玉佩，叶春莹一把将那枚玉佩握在手里：“这块玉佩是我的了。”恭喜二小姐！主仆二人一得手，拿着玉佩就准备去见裴玉衡。只是两人才一转身，就看见叶青梧半倚在门口。哟，污蔑我不成，换成偷东西了。叶春莹带着许嬷嬷进浴室的时候，叶青梧就觉得不对。他当时没多问，是想知道这两人想做什么。你这块玉佩我要了，你以后不管遇到什么人，都要说这块玉佩是我的。哼。凭什么？就凭叶圆圆现在养在我娘的房里，你若不配合，我娘有的是法子折磨叶圆圆。叶圆圆是叶青梧胞妹的名字，她在家中排行第5。叶青梧微微地眯起了眼睛：“大小姐，你与二小姐同气连枝，让出一块玉佩就能和姐妹和睦，这多好的事儿啊！往后有二小姐照拂，你的人生啊必定是更加顺遂，五小姐也能跟着享福啊。”我觉得许嬷嬷的话很有道理，这块玉佩我就让给二妹了，只希望二妹的命够硬，能够承受玉佩带给你的一切。你今日如此配合，以后必少不了你的好处。他说完，趾高气扬地带着许嬷嬷走了。叶青梧轻挑了一下眉，叶春莹莫名其妙拿走她的玉佩，绝没有那么简单。他决定跟过去看看到底发生了什么。只是他没走多远，就有家丁过来拦着不让他过去。他这一次有了准备，直接用定身符把他们定住。
叶清无看见叶春莹喜滋滋地进了花厅，便轻手轻脚地贴在花厅的侧墙边，那里有一扇小门，他顺着那条小缝往里头看。王爷，请过目。叶清无想起之前门房的话，便知道眼前的这个男子应该是秦王。叶清无有些好奇，想看看他长什么样，只是此时从他的角度看去，一盆盆栽将他挡住。只见从叶春莹的手里将那块玉佩接过去，递给他，他没有伸手接，只不紧不慢地取出一块帕子，包着那块玉佩，往印记上一放，大小刚好，纹样也一模一样。他的唇微微扯了扯，眼神冰冷，看向叶春莹。这块玉佩哪儿来的？这块玉佩就是我的，王爷若是不信，可以问府里其他人。没错没错，这块玉佩二小姐每日都带在身上，全府上下都能保证。你说一句痛死了，姑奶奶该不会要死了吧？叶春莹愣了一下，不明白裴玉衡为什么会突然让他说这句话。叶清无也愣了一下，秦王的声音听着耳熟，这句话他也听着耳熟。说，王爷，你之前说玉佩的主人是你幼时的救命恩人，谁有这块玉佩，谁便能做你的王妃。按王爷说的做，王爷要娶谁为王妃，不是你能过问的。痛死了，姑奶奶该不会要死了吧？他的声音又娇又媚，似能掐得出水来。他觉得裴玉衡听到他的这记声音一定会喜欢他，他马上就要成为秦王妃了。他正在做美梦的时候，听到了许嬷嬷的惊呼声，看到许嬷嬷一屁股坐在地上，他想呵斥许嬷嬷大惊小怪，却发现自己说不出话来。他最后的意识是他的脑袋被人砍了，他不是要死了，而是真死了。裴玉衡拎着滴血的剑，一剑斩下旁边的小门，还没有从变故中回过神来的叶清无便如西瓜一样滚进了花厅。他抬头一看，便看见了裴玉衡那张又帅又熟悉的脸。不是吧，不是吧，不是吧！姑奶奶牛大发了，传来的第一天就睡了秦王。裴玉衡看着眼前脸上沾灰、表情痴傻、就一双眼睛勉强能看的女子，一脸嫌弃的道：哼，你是何人？叶府大小姐叶清无，见过秦王殿下。哎呀妈呀，他怎么来得这么快？他要捂死昨夜发生的事儿。叶春莹偷走了他的玉佩，所以昨夜睡了裴玉衡的人就是叶春莹，和他一点关系都没有。裴玉衡用剑挑起他的下巴。你也想做本王的王妃？方才叶春莹靠近他时，他闻到了他身上的气息，和昨夜那女子身上的完全不同，而叶春莹手上的玉佩的纹路却又几乎一模一样。要么玉佩的纹路是巧合，要么昨夜那女子就是叶府的人。不假。裴玉衡的剑在他脖颈上划了一道血痕。不想，那你躲在门后做什么？叶清无感觉他周身凛冽的杀气，他知道只要他一个回答不好，他就会让他的脑袋和身体分家。我躲在门后是因为二妹说她想嫁给秦王殿下，让我来帮她参谋。哼，撒谎！你是叶府大小姐，你帮她参谋，大可以从正门进来，哪需要躲在角门？那是因为她觉得我比她美，我若和她一起进来，王爷会看上我，不会看上她。裴玉衡的眼睛微微一眯，就他这副丑样子，他看一眼之后就不想看第二眼，他竟然好意思夸自己好看。他准备一剑砍下他的脑袋的时候，却又听得他说道：可是我在见到王爷之后，便觉得我和他都是个笑话。王爷身份何等高贵，姿容何等不凡，岂是我和他这种庸脂俗粉能肖想的？不要说我和他配不上王爷，放眼全京城，也没有哪位小姐能配得上王爷的。裴玉衡冷哼一声，收了剑。这种溜须拍马之辈虽然惹人厌，却胜在有自知之明。叶清无暗暗松了口气，他忙躬身道：民女恭送王爷。裴玉衡抬脚往外走，叶清无当送煞神，他身份太高，不送他是失礼。他们走到大门口的时候，王爷慢走。裴玉衡眼角的余光都懒得给他一记，正准备上马车时，另一个侍卫执刀匆匆过来：王爷，出事了！宫里传来消息，今日一早太子去贵妃娘娘那里告状，他说昨夜王爷一直盯着太子妃看，想来是余情未了。太子妃还有个亲妹妹，和太子妃长得有几分相似，若是贵妃娘娘同意，太子便去请陛下赐婚。太子走后，贵妃娘娘气得把十方宫给砸了。裴玉衡听到这话，眼里怒意翻腾。太子昨夜算计他未果
果今日竟又跑去气他的母妃，简直就是欺人太甚。只是太子惯会做戏，明面上又顶着仁厚的名头，若跑到元昭帝那里告状，元昭帝只怕也会信。元昭帝信了之后，还不知道会让他娶个什么样的女子。他一扭头，便看见站在门口的叶青梧。他见他看过来，忙挤出一抹狗腿至极的笑：“赶紧走，以后都离姑奶奶远一点，最后以后都不要再见。”取一盆水泼他脸上。执剑虽不明所以，却依言从马车的水盆里取出一盆水，兜头泼在叶青梧的脸上。他觉得裴玉衡有病，都要走了，居然还这样羞辱他，活该他被人下咒夺气运。裴玉衡不紧不慢地取出一块帕子，极不温柔地往他脸上擦。叶青梧想要骂娘，想想被他一剑砍断脖子的叶春莹，就强行压下了脾气。王爷还有何指教啊？他原本脸上就只是沾了点灰，被这么一泼一擦，早就掉了个干净。他的皮肤白净如瓷，五官精致，眼若秋水，唇红齿白，竟长得颇为美貌。想做本王的王妃吗？王爷身份高贵，玉树临风，我出身卑贱，姿色平平，就算给我10个胆子，我也不敢敲响王妃之位。本王最喜欢有自知之明的女子，从今日起，你便是本王的王妃了。叶青梧确定了，他不仅有病，还有大病。他正准备拒绝，叶父叶怀山从一旁的马车上匆匆跳下来。王爷能看上青梧，是他上辈子修来的福气。青梧还傻站在那里做什么？还不快谢恩！呸！我一点也不想嫁给裴玉衡，谢个屁的恩呐！叶怀山见他没有回应，忙笑呵呵地说道：青梧能嫁给王爷，他高兴傻了。不行，绝不能嫁给他。王爷，我们叶府只是一介商户，而王爷是天皇贵胄，门第相差太多，我配不上王爷。更何况，我已有心上人，不是便要出嫁了。你和林三公子的事儿，八字都没有一撇，你们的庚帖都没还，算哪门子的婚事？他没想到，居然还真有门婚事等着他。林府来叶府提亲之事，叶春莹母女故意瞒着原主，所以他并不知道林三公子来叶府求娶他。婚姻大事自古以来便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青梧的婚事，草民能做主。若王爷看得上她，不要说做王妃了，哪怕是做妾，都是叶府的荣幸啊！好想打烂叶怀山的狗头啊！裴玉衡看着一脸不情愿的叶青梧，确信她是真的不愿意嫁给他。她一介商户之女，竟不愿意嫁给他，她哪来的底气？不过这种情况就意味着两人成亲之后会少很多麻烦，至少不用担心他爬自己的床。他摘下腰间的一块玉佩，扔给叶怀山。这是本王的订婚信物，待本王回宫禀明父皇之后，偏恨让人来叶府下聘。是，草民在家，今后王爷的佳音。裴玉衡懒得看他，扭头对叶青梧道：本王给你一盏茶的时间，去换到衣衫，然后随本王进宫接父皇母妃。草民现在就带着青梧去换衣衫，老王爷稍等。叶青梧还想说什么，叶怀山拽着他便往里走。妃父花了那么多的心思攀附秦王，却一直收效甚微。你若成了秦王妃，往后的京城就再也没人能欺负我们叶府了。妃父知道你和林三两情相悦，但是感情在权势面前一文不值，更不要说秦王龙章凤姿，不知比林三强多少。秦王能看上你，是我们家的祖坟冒青烟了，你可别为了林三犯傻。二妹方才说要嫁给秦王，被秦王一剑砍了脑袋，她的尸体还在花厅摆着呢。叶怀山只是愣了一瞬，便无所谓的道：那又如何？现在是秦王主动说要娶你做秦王妃，他愿意娶你，你嫁便是，不用管你二妹的死。叶青梧无比清晰地感受到了叶怀山的凉薄。他之前极宠叶春莹，如今叶春莹死了，他竟一点儿也不伤心。爹就不想想，他方才砍了二妹的脑袋，现在又说要娶我，这中间肯定有阴谋。卷入皇族的阴谋之中，只怕有10个叶府都不够死的。叶怀山脸上的表情变了几遍之后说道：但是如果把握住这个机会，叶府就能一飞冲天。青梧，富贵险中求，叶府这一次能不能翻身，全靠你了。你就算不为自己着想，也得为圆圆着想。你嫁给秦王后，一定要想办法笼络他的心，为叶府争取利益。只有叶府好好的，圆圆才能好好的。行了，不说了，赶紧去换衣服，打扮得漂漂亮亮的，跟秦王进宫。
可恶！叶怀山是个为了利益能牺牲一切的人，只要裴玉衡说要娶她，她是嫁也得嫁，不嫁也得嫁。若是没有昨夜的事儿，她嫁给裴玉衡是脱离叶府的最佳方式。但是有了昨夜的事情之后，她就是在悬崖边走钢丝。那裴玉衡一旦知道她就是昨夜睡了他的人，那就是他的死期。叶清无梳洗打扮的时间很快，但是他走到别院门口时，裴玉衡已经等得有些不耐烦了。他听到动静后扭头看了一眼，略有些意外。少女一改方才灰扑扑的模样，整个人看起来高雅秀美。论姿容，她只怕比名动京城的第一美女还要美上几分。只是她美不过一夕，很快就踩到裙摆，被绊得摔飞出去。若是摔破了额头，弄脏了衣裙，他一定会嫌弃，不会太我进贡，这张婚事云我也就黄了。他想得正美，一只强有力的手一把拽住他的手，将他一甩，重重的落地，就是脚被震得发麻，腰椎差点没扭断。本王最讨厌自作聪明的人，这一次只是略有小丑，再有下一次便扭断你的脖子。他说完便上了马车。等了一会儿，见叶清无还没上来，还不上来？难不成需要本王扶你不成？哎呀，脚麻了，腰闪了。叶清无对执剑道：这位小哥哥，能扶我一下吗？执剑不但没扶他，还往旁边走了至少10步，一脸戒备地看着他。他又不是洪水猛兽，至于反应那么大吗？本王数3声，要么自己爬上马车，要么就永远留在那儿。他在心里问候裴玉衡祖宗18代，扶着腰拖着脚，一步一挨地走向他的马车，再连滚带爬地上了他的马车。在他上到马车的那一刻，裴玉衡敲了一下车壁，马车突然朝前奔驰，叶清无一个没站稳，就朝着裴玉衡摔了过去。他下意识的就想把他推开，却一把按住了他的胸口，入手是他从未感觉过的温软。山崩于眼前都不会变了脸色的裴玉衡脸红到了耳朵根。放肆！王爷，是您在摸我，放肆的那个人应该是您吧？还有，您现在能不能松开您尊贵的手啊？裴玉衡手忙脚乱地收回自己的手，莫名的又想起了昨夜的片段，既觉得耻辱，又觉得口干舌燥。叶清无在他身边坐下，他闻到了一股女儿香，那香气清雅好闻，却又莫名的有些熟悉。你昨夜在哪儿？叶清无心里一沉，却露出不解的表情。王爷问这个做什么？昨夜我当然在房间里睡觉了。王爷，你是在怀疑我不真吗？若如此，我们的婚事还是算了吧。停车，我要下车。没有人听他的。知道。直到进来以后行了个礼。叶府大小姐叶清无乃叶府家主叶怀山与原配陆氏所生，她自小在琢玉上展现不错的天分，自10岁起就进叶氏玉坊，跟老师傅一起琢玉。她13岁时便能独当一面，所琢之玉十分精美，在琢玉界里得了一个玉娘子的美称。陆氏与林夫人是手帕交，幼时2位夫人为叶清无和林三公子林恒远定下了娃娃亲。上个月26，林夫人差媒婆过府为林恒远提亲，叶怀山以玉观音尚未着成婉拒。他与林恒远虽有口头婚约，林府却并未正式下聘，两人平时见的次数并不算多，因无私相授受之举。叶清无虽是叶怀山嫡出，但是叶怀山原配再生嫡次女叶圆圆是难产儿子。叶怀山本就宠妾室胡已久，在原配死后更是无视嫡女的处境。叶清无和叶圆圆在叶府处境十分艰难，叶清无在别院是叶怀山交代，让他安心琢玉，他出现在这里并无异常。这么短的时间，裴玉衡就让人把原主的过往全给扒了一遍。死变态！裴玉衡轻摆了一下手，执刀便退了出去。既然你在叶府过得并不好，本王带你离开叶府，那就是最好的选择。本王承诺你，带你加入王府后，本王不会与你同房，每月给你100两月银，只要你做好分内的事儿，本王会在人前给你足够的尊重，也会成为你的靠山。这狗男人是把胡萝卜和棒子这一套玩得明明白白的呀！这会儿说的那么好听，其实根本就没给他任何选择的机会。王爷，强扭的瓜不甜。本王喜欢吃苦瓜。我能问一下，京城这么多想要嫁给王爷的女子，为什么独独选我这个不愿意嫁的吗？因为你不愿嫁。京中女子大都自以为是，却又蠢得不行。想嫁本王的女子，要么是别有所图，要么心怀不轨，麻烦。叶清无到此时终于弄明白了他的逻辑，他嫌女子太烦，他这个不愿意嫁的，他觉得省心，所以他今日若是一开始说要嫁他，他会一剑砍了他；他若说不嫁他，他就要娶她。很好，不管他怎么选，都是个死局。
若我现在说我其实仰慕王爷已久，想要嫁给王爷为妻，还来得及吗？裴玉衡这次没说话，直接拔剑。哎，王爷，有话好好说嘛，动手动脚多不好啊！裴玉衡的眉头皱了起来，看向他握住自己的手。叶清无连忙收回手，再加一条，往后不许碰本王，否则本王先剁你手，后杀人。他说完，取出帕子擦手，直到将手擦得通红，几乎掉一层皮才罢休。他确定了，裴玉衡不仅有病，还有大病。既然没得选，那他就得为自己争取最大的利益。王爷今日进别院时，并没有娶妻的念头。你离开别院时，你的侍卫对你说了什么，你才有了这个心思？那么必定是发生了什么事情，让王爷不得不娶妻。今日进宫，必定也需要我做一些特殊却对王爷有利的事情。所以细算起来，其实是王爷有求于我。既是有求于我，那就请王爷对我尊重一点，劳王爷先拿点诚意出来吧。裴玉衡的眼睛微眯了起来，他似乎比他预期的要聪明一点。停车！马车停下，下去。下去做什么？你不是不想嫁给本王吗？本王给你一个不嫁的机会，只要你此时走下这辆马车，本王便不会娶你，你也就可以去死了。我不。你确实不蠢，知道你此时下了马车，不止你自己会死，你的胞妹叶圆圆也会死。你既然知道这些，那本王问你，你方才哪来的胆子跟本王谈条件？叶清无深吸一口气，告诉自己要冷静。当然是从王爷那里借来的胆子喽。我若胆子太小，撑不起场面，丢的是王爷的脸。我方才就是在王爷的面前表演了一下我的胆色，我能在王爷的怒火下保持冷静，应对自如，王爷可还满意呀？裴玉衡听到这话，重新打量叶清无，眼里再次有些意外。王爷虽然是被逼无奈才动了娶我的心思，但是对王爷而言，哪怕是迫于无奈才娶的，那个人也不能太丑，不能太蠢，不能拖王爷后腿，不能丢王爷的脸。说句心里话，这种女子哪怕王爷权势滔天，也很难寻到，而我很可能是京城中唯一一个能符合王爷的这些要求，在必要时还能贡献其他价值的人。且我长得还不错，出身低，好拿捏，胆子大，还不愿意嫁给王爷。我不图王爷的人，甚至不图王府的权势，我只是有点贪财而已。王爷真的不考虑一下我的基本需求吗？所以你方才是想找本王要银子？叶清无点头。月银100两太少了，我要500两，在王爷得到天下之后，再给我1万两银子遣散费。若王爷能满足我这个小小的要求，往后王爷让我往东，我绝不敢往西。他想清楚了，嫁他整体是利大于弊，人无完人，他在他面前立下贪财的人设，也会让他更安心。今日进宫，你若是表现得令本王满意，本王可以答应你提的要求，但是你今日若是不能让本王满意，那出宫后你就可以去死了。王爷这话有些笼统，还请王爷示下，我要做到哪一步才能让王爷满意呢？要让母妃相信你深爱着本王，还聪明机敏，能成为本王的助力，却让皇后觉得本王和你在做戏，你身份卑贱，还妄想飞上枝头做凤凰，愚蠢不可休妖。什么变态的要求？是分开演戏吗？本王一回宫见母妃，皇后得到消息一定会立即赶来，所以你需要当着他们的面给他们这样的感觉，并让皇后当场为你我赐婚。要不我还是先死一死吧。请便。死是不可能死的，哪怕这个任务再难，为了活命，他也得试一试。他决定进宫之后走一步看一步，见机行事便好。两人进宫之后，直接去了明贵妃的十方宫。本宫今日都快被人欺负死了，你居然现在才来，你眼瞎吗？晚京城的贵女，你哪个不去看，偏去看吴雪薇，还有什么好看的呀？你看她还不如看本宫呢，本宫都比她长得美。是，母妃说的对，吴雪薇远不如母妃好看，所以儿子找了一个比吴雪薇好看，但是又不如母妃好看的女子，打算娶她为正妃。请我还不快来见过母妃？明贵妃听到这话十分意外，一扭头便觉得眼前一亮。清无见过明贵妃。明贵妃笑着把叶清无扶了起来。呀，这姑娘可真漂亮，本宫看第一眼就很喜欢。她的确很招人喜欢，所以儿臣想让她做我的正妃。明贵妃一听这话，眸光深了些。令尊在朝中任极品官，家父是商人，在朝中无官职。你家经商是当朝首富，祖上世代卓越，玉器虽然值钱，但是这个行业就不可能成为当朝首富。那你家有非常出色的儿郎，或者说同宗里面有优秀的人才？我是家中长女，下面有几个庶弟，庶弟们顽劣，不算优秀。同宗的儿郎里也没有经才绝艳之辈。那你自
自己十分优秀，能谋算于千里之外。我只擅长卓越，宅斗略通，大格局的谋略完全不懂。你叫什么没什么，出身还那么低，你哪来的自信能做秦王正妃啊？应该是王爷说我很美给的自信吧。明贵妃被哽住了，捂着胸口看向裴玉衡。裴玉衡轻咳了一声，叶青梧立即诱导：“我最大的优点，娘娘方才还没问呢。”明贵妃深吸一口气：“什么优点？”叶青梧含情脉脉地看着裴玉衡道：“我爱王爷，爱他入骨，可以为他生，为他死，为他不顾一切。这事儿随便找个侍卫就能做，他是娶媳妇，不是娶侍卫。”裴玉衡眉头微皱，看来叶青梧连明贵妃这一关都过不了。叶青梧看着明贵妃道：“娘娘说的对，我是比不上侍卫，但是我有一样东西是全天下所有侍卫都比不过的。”是什么？生孩子。他想说这事儿随便找个女子都能做时，就又听叶青梧道：“我幼时曾被一得道高僧批命，说我宜家宜室宜生养，只要我与王爷成亲，便能一胎双宝，3年抱4，我能给王爷生一窝的孩子。”反正裴玉衡说了不会碰他，到时候他要是生不出孩子来，就说裴玉衡不行。裴玉衡立刻就理清了叶青梧的逻辑，他冷冷地看向他：“哎呀，王爷，你别这样看我嘛！每次我们一见面，你就一直盯着我看。贵妃娘娘还在这里呢，多不好意思啊！”他冷冷地看着他，他让他在明贵妃面前展现对他用情至深，他就用这样的方式展现。他的卷宗里写着乖巧温顺，结果一打照面，他和乖巧温顺这个词儿，不要说不沾边儿吧，那是一点关系都没有。明贵妃一扭头，果然看到裴玉衡在看叶青梧，他心里一喜，这小子从小冷情冷性，长这么大，除了曾对吴雪薇动过心之外，再没对哪个女子有一分的亲近。吴雪薇如今已经是太子妃了，和他已经再无半点可能。叶青梧虽然出身低微，但是若真的能让裴玉衡动心，放下吴雪薇，那就值得娶，只是给他正妃的位置却是不能的。裴玉衡的正妃之位，只有与他门第相当，能给他带来注意的女子才行。明贵妃正想说话，门外却传来太监奸细的声音：“皇后娘娘驾到！”叶青梧轻掀了一下眉，还真被裴玉衡给说中了，真是哪哪都有这贱人。我去，明贵妃牛啊，竟敢骂皇后是贱人！明贵妃嘴里骂着皇后，在皇后进来的时候，笑意盈盈地迎上去：“皇后娘娘怎么来了？本宫听闻秦王带了一个女子进宫，心里着实有些好奇，便过来看看。”他说完看向叶青梧：“你便是那女子吧？”叶青梧还没说话，皇后身边的宫女简溪便喝道：“大胆，见到皇后娘娘还不赶紧行礼！”明贵妃漂亮的眼睛一斜：“长歌，掌嘴！”她身后的一个宫女长歌应了一声，挽起袖子就扇了简溪一记耳光。皇后面色微变：“臣妾与皇后娘娘说话，这宫女竟敢插话，那是没把臣妾与皇后娘娘放在眼里。简溪是皇后娘娘的人，臣妾代为管教，还请娘娘恕罪啊！”皇后的面皮微抽了抽：“无妨。”明贵妃扭头对叶青梧道：“青梧，还愣着做什么呀？还不快过来给皇后娘娘见礼！”她应了一声之后，就给皇后行了个礼。皇后一看到她行礼的姿势，嘴角微勾起来，因为她行得一点儿也不标准，这就证明出身低微，没有受过良好的教养，完全不懂宫里的规矩。秦王难得又有心上人，本宫好奇的紧，抬起头来，让本宫好好看看。他只让叶青梧抬头，却没让他起身，摆明了是要给他下马威。但是叶青梧直接站起来：“是。”简溪又想呵斥叶青梧，明贵妃淡淡的扫了他一眼，他立即闭嘴：“青梧第一次进宫，之前没学过什么规矩，若有冲撞之处，还请皇后娘娘担待一二。”皇后看着叶青梧的那张脸的时候，有些意外：“无妨，本宫不是那种小气之人，长得这么美，难怪能入秦王的眼。本宫瞧着她的眉眼，和太子妃似乎有几分相似啊。”他这话一说完，裴玉衡和明贵妃的脸色肉眼可见的变黑。明贵妃知道皇后这么说不过是为了恶心她。皇后娘娘说笑了，青梧的太子妃确实很像，本宫啊是越看越像。无妨，这世间原本就有长得相似的人，如今不过是被秦王碰巧遇到罢了。叶青梧觉得皇后不愧是宫斗高手，这几句话里头全都是刺和钉子。青梧啊，你是哪位大臣的女儿？本宫之前怎么从未见过你？这个不好说，我怕说了娘娘会治我的罪。裴玉衡听到这话看了他一眼，
眼。以他对他这几个时辰的了解，他露出这种表情八成是要作妖了。叶清无见裴玉衡看过来，朝他甜甜一笑，裴玉衡飞快地撤回目光。两人的互动看在明贵妃的眼里是裴玉衡又在偷看叶清无，他喜欢极了他；看在皇后的眼里，则是裴玉衡对叶清无的嫌弃，不愿多看他一眼。皇后想起今日太子跟他说的事儿，叶清无应该是裴玉衡证明他放下了太子妃，临时找来充数的花瓶。模样是不错啊，却是一个身份卑贱、想要攀龙附凤的贱人。你说吧，本宫不治你的罪。我是玉皇大帝的女儿。胡说八道！我没有胡说八道，我说的都是真的。先天经里曾说过，天下卓玉之人皆为玉皇大帝的子女。我幼时便拜入玉门，认玉皇大帝为父，自然是他的女儿。原来叶清无嘴里的玉皇大帝不是他认知里的玉皇大帝，只是就算叶清无再能扯，也改变不了他是商户之女的事实。你倒是个有趣的，秦王好眼光啊！多谢皇后娘娘夸奖，我也觉得我很有趣。他说到这里，含情脉脉地看向裴玉衡。王爷，皇后娘娘夸我呢。裴玉衡知道他是在演戏，配合地看了他一眼。你很好，所以皇后娘娘才会夸奖你。既然如此，我们能不能请皇后娘娘为我们赐婚呢？不行，明贵妃觉得哪里不行啊？本宫觉得他们很是般配。明贵妃想骂叶清无几句，说他身份卑贱，性子粗鄙，配不上裴玉衡。但是叶清无终究是裴玉衡喜欢的女子，就他们在的时候，他可以各种嫌弃叶清无，却绝不能当着皇后的面嫌弃。清无啊，她的出身是低了一些，顶多做贤儿的妾室，只是妾室自不需要皇后娘娘赐婚。母妃，儿臣喜欢庆无，想娶她做正妃。贤儿啊，你别犯糊涂啊！母妃，我意已决。贤儿，婚姻乃是终身大事，你再喜欢清无，她也不能做你的王妃啊！叶清无觉得这个时候得再下点猛药，要不然这事儿很难成。贵妃娘娘，我是真的很喜欢王爷，我曾发过誓，若我不能嫁给他做正妻的话，我宁愿去死。叶清无的话瞬间就把他的怒气勾了起来。是吗？那你去死啊！叶清无等的就是他这句话。王爷，我知道你是爱我的，但是贵妃娘娘不喜欢我，我不能让你背负不孝之名，我们来生再见吧。他在转身的一刹那对他眨了一下眼睛，他这个操作就算是裴玉衡也看得有点猛。皇后伸手假意去拦，你别想不开啊！可他心里却乐见其成，最好叶清无今日碰死在这里，让裴玉衡母子离心一回。只是他这个念头才刚在心里冒起，就感觉自己的身体不受控制的跟着叶清无往前跑。下一刻，皇后的身体就重重的撞在柱子上，他还没来得及痛呼出声，叶清无的脑袋已经撞在他的胸口上，剧痛朝他袭了过来，他都喊不出声了。都别拦我，让我去死！他说完往后退了几步，一脸不太聪明的继续朝皇后的身上撞去。皇后想躲，却发现不知道为什么她根本就躲不了。这一次痛得皇后发出杀猪般的叫声。两边的肋骨都撞裂了，是对称的，真棒！皇后娘娘，不要再拦着我，让我去死！他说完再次后退，做出还要再死一次的姿势。皇后带过来的宫女此时终于回过神来，七手八脚的过来护着皇后。你们都让开，让我去死！于是众宫女又慌里慌张的来拉他，一群人拉他一个，撞得七零八落，摔的摔，倒的倒，热闹的不行。明贵妃和裴玉衡两人都看得目瞪口呆。明贵妃就算见了再多宫斗的手段，也没见过这种手段。裴玉衡先反应过来，过去一把将叶清无抱住。你别犯傻！王爷，你放手，让我去死吧！这辈子若不能嫁给你，我宁愿去死！裴玉衡抱着他的手，先是一松，后又想将他扔出去。他第一次思考，拉住叶清无陪他演这出戏到底是对还是错。叶清无察觉到他扣着自己的手松了些，先将他的手按了回去，再一把抱住他，放声大哭。王爷，你松手，让我去死吧！就他这种还能叫温柔乖血？只见这是没有把信息核实就呈报给我了，回头重罚。叶清无又凑到他的耳畔，王爷，你露破绽了，赶紧入戏。然后把眼泪鼻涕往他身上一擦，开始嘤嘤假哭。裴玉衡强压着怒气，温柔的道：傻丫头，何至于此？在本王心里，你的命无比重要。他这个近乎咬牙切齿的动作，看在外人的眼里，那就是满满的怜惜和心疼。皇后娘娘，你怎么了？叶清无斜斜的瞟了一眼。皇后被我撞得吐血了，我真棒！
明贵妃是真的没想到叶清无一脸绿茶的样子，居然真的敢撞柱子，倒是让他高看了一分。重点是叶清无那一下还撞得极好，竟把皇后给撞吐血了。还愣着做什么呀？还不快去请太医呀！众人这才回过神来，请太医的请太医，扶皇后的扶皇后。叶清无抹着泪站在皇后的面前，皇后娘娘的身份何等尊贵，竟愿意舍身救我，我好感动。皇后有苦说不出，事到如今她还得维持她身为皇后的慈祥的善良的形象。本宫无事，你无需自责。傻孩子，哪有什么东西比你的命是更重要的？听本宫一句劝，以后断然不能再做这种傻事了。是，清无听皇后的。皇后又扭头对明贵妃道：妹妹呀，这丫头本宫瞧着不错，她虽然出身是低微了一些，但是胜在对秦王是一片真心。你也听本宫一句劝，成全他们吧，别把这么好的一个孩子呀给逼死了。明贵妃到此时也回过神来了。纵观今日裴玉衡带叶清无进宫之事，透着古怪。这丫头该不会是裴玉衡特意找来帮她收拾皇后的吧？她一想到这个可能，看叶清无就顺眼了不少。但是她还是不同意裴玉衡娶叶清无做正妃。一哭二闹三上吊，本宫最讨厌这种人了。有本宫在，就绝对不会让她进门。叶清无听见明贵妃的话，又要开始哭。哎呀，别哭呀，这事儿有本宫为你做主。他说完对身边的宫女道：扶本宫回坤宁宫。宫女们应了一声，扶着皇后离开。明贵妃撇撇嘴，她儿子的婚事皇后能做个屁的主，就算是闹到元昭帝那儿，她也不会同意这桩婚事。皇后一走，明贵妃将叶清无先打量了一番，然后说道：方才是你故意的？叶清无冲她眨眨眼，却说道：什么故意的？我不知道贵妃娘娘在说什么呀。明贵妃一看她这表情，哪儿有什么不明白的？明贵妃的嘴角不自觉地往上抬起来了一点儿，她自己反应过来了，又强行压了下去。少在本宫的面前抖机灵，本宫呀最讨厌你这种女子。你看看你，脏死了。长哥，带她去偏殿梳洗。叶清无能感觉得到明贵妃对她并无恶意，便跟着长哥去偏殿梳洗。你和叶清无到底是怎么回事？裴玉衡了解明贵妃，他要说实话，估计他得跳脚，他便避重就轻地说道：母妃知道当初太子为何会娶吴雪薇，说到底不过是因为母妃觉得她是定国公府嫡女，想让我娶她。于是母妃让人假传我的意思，把她约出来，又用了些法子把我骗过去见她，却恰巧被太子撞见。太子便以为我喜欢吴雪薇，所以他便在母妃为我请旨赐婚前去求父皇赐婚，然后借此事处处重伤我。此事被太子百般造谣，如今我居境中，头快成了觊觎太子妃的淫贼了。都过去很久的事情了，也不用总是提。我也不想提这件事儿，但是太子总用这件事做文章，全京城的人都以为我对吴雪薇余情未了，所以他更是不惜用吴雪薇设计我，想要坐实这件事，让父皇厌弃我。我若是一直不娶，他更是将这件事坐实了。既然这样，我娶妻便是。可是就算是要娶妻，也该娶个家世好的呀。我顶多同意叶清无做你的侧妃，绝不能让他做你的正妃。母妃，这么多年了，您还不明白？父皇看似对我十分宠爱，实则极为防备，因为我的背后是镇国公府，我的外祖父是一呼百应的文坛领袖，我的舅舅是拥有调度兵马大权的兵部尚书。前段时间父皇封我为王，不过是要给外祖父和舅舅一个交代，不是真心的。我如今不说是烈火烹油，那也差不多了，稍不留神就会粉身碎骨。所以我的正妃不能是名门贵女，她的出身越卑贱越好。你在胡说什么呀？你父皇怎么可能会这么想？他那么疼你，怎么会让你娶一个那种身份的女子？裴玉衡一直都知道明贵妃做了多年的宠妃，对元昭帝感情很深。虽然近来两人闹了些别扭，但是明贵妃却依旧很相信元昭帝。既然这样，那母妃便等等看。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皇后今日必定会去找父皇。她知道这件事后，今夜便会宿在十方宫。父皇若问起我与叶清无的事，母妃便如实说出你心中所想，再听听父皇是怎么说的。明贵妃听到这话，有些不开心。她是元昭帝在前底时就纳的侧妃，两人感情极好。她不信他会让他们的儿子娶叶清无这种身份低贱的女子为正妃。叶清无梳洗好之后，明贵妃便一脸厌烦的让他赶紧离开。出宫后，叶清无问王爷：“我今天表现怎么样啊？”你别的本事本王没看见，但却发现你挺会找死啊。
多谢王爷夸奖，这不也是没办法的办法吗？我今日这么努力，都是为了完成王爷交代的任务呀。本王倒是觉得你在本色出演啊！哎呀，王爷误会了，人家真的是个温柔善良的人啊，是王爷给的任务太变态了，我若不豁出去，哪里能伤到皇后娘娘，让贵妃娘娘看到我的诚意和能力呢？若贵妃娘娘看不到我的诚意和能力，又岂会同意我和王爷的婚事呢？一胎两宝，3年4宝的诚意和能力。叶清无抬头望天，假装没听见。回去等小姐，别给本王整出什么幺蛾子来。叶清无乖巧地应了一声。裴玉衡将他送到叶府的门口，他下马车后又问王爷，陛下真的会为我们赐婚吗？裴玉衡敲了一下车壁，马车便扬长而去，甩了叶清无一鼻子灰。狗男人，姑奶奶好歹是你以后长期合作的人，你就不能客气点吗？马车停下，原地掉了个头，又跑到他面前停下。狗男人啊！王爷听错了，我说的是尊贵的王爷。姑奶奶，王爷听错了，是小女子。本王的王妃身份何等尊贵，往后不要再让本王看到你做任何有失身份的事儿。好的，王爷，我都听你的。裴玉衡斜斜地看了他一眼，他立即堆满了一脸的假笑。他放下帘子，马车扬长而去。这一次，叶清无早早退到一边，面带微笑，目送裴玉衡的马车离开。死男人，臭男人，贱男人，我该被人偷走了气运。姑奶奶咒你孤独终老，这辈子都娶不到媳妇儿。去查昨夜叶府别院都有些什么人在，尤其是女子。直到应道是。别让本王找到你，若是找到你，必先扒了你的皮，抽了你的筋。叶怀山匆匆地从府里跑出来，是王爷送你回来的。叶清无点头。哎呀，你怎么不请王爷进府坐坐？我请了，但是王爷嫌叶府的铜锈味太重，把他熏倒了，不愿意进来。叶怀山无言。你今日进宫可还顺利？王爷可有说何时能来叶府下聘？哼，爹这么着急，亲自去秦王府问王爷便是，我可不敢问。叶清无说完便往里面走，他追上叶清无道：你跟爹仔细说说宫里的事儿，秦王会不会真的娶你？哎呀，我的头好疼啊！头疼？那你赶紧回房歇歇，爹让人去给你请大夫。不用请大夫了，我回房歇歇就好。哎呀，你如今身体金贵着呢，不舒服了，当然要看大夫。他说完便让人去请大夫。叶清无冷笑了一声，原主当初高烧到下不了床的时候，想要请个大夫都千难万难，今日不过是裴玉衡说要娶她，她这个原本身份尴尬的嫡长女瞬间就变得金贵了。他离开后，叶怀山问小厮：你真的看见秦王走了后又回来？他和大小姐难分难舍。是的，小的亲眼看见了。哎呀，看来我叶府真的要出一位王妃了，叶府要翻身了。叶清无刚回到房间，胡姨娘就由许嬷嬷扶着闯了进来。叶清无，春莹是不是你害死的？他说完便将那块莲花玉佩扔到叶清无的面前。叶春莹不是我害死的，她是自己蠢死的。她也不想讲秦王是什么身份，她是什么身份。哼，秦王不傻不瘸不瞎，怎么可能跑到别院去娶个遇伤的庶女？这事儿摆明了有问题，他自己上赶着找死，谁也救不了他。事到如今，你居然还敢说风凉话？我不是说风凉话，我说的是实话，他就是在找死嘛。你害死了春莹，竟一点愧疚感都没有。叶清无，春莹是你亲妹妹，你怎么能这么恶毒啊？胡姨娘，你是不是弄错了什么？恶毒的不是我，是你和叶春莹啊！你心胸狭隘，行事狠毒，把叶春莹给教坏了。今日之事是他自己的报应，而你的报应也快来了。你竟然还敢咒我！来人，掌嘴！许嬷嬷捋起袖子准备动手。爹，你来了呀！胡姨娘吓了一大跳，两人齐齐往后看，门口什么都没有。你竟敢骗我！是的呀，就是骗你们的。你背着我爹来欺负我，你就不怕我爹知道后罚你啊？我看你就是在找死！许嬷嬷，撕烂他的脸！许嬷嬷再次捋起袖子，满脸凶神恶煞的准备动手。哎呀，爹，救命啊！胡姨娘要打我！许嬷嬷连忙扭头往回看，却看了个空气。你耍我们？是的呀，耍你们玩啊！你们真蠢，连骗你们2次都能骗到。就你这样的，也只能教出叶春莹那种蠢货。哎，胡姨娘，听我一句劝，自己找块豆腐把自己撞死吧，省得在这世间丢人现眼了。许嬷嬷，拿出你的看家本领来，把她的脸撕烂，让她嫁不成秦王。是。爹，救我！胡姨娘要划划我的脸，让秦王厌弃我，不让我嫁进秦王府啊！你还想骗我？今日不要说老爷来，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也救不了你。那边许嬷嬷的手已经朝着叶清无打了过来，她抬起右手一挡。救命啊！
住手！你们好大的胆子！他一边说一边冲过来，一脚踹开许嬷嬷。青武，你没事吧？胡姨娘和许嬷嬷的脸瞬间煞白，他们没想到这一次叶怀山真的来了。手，我的手，爹，我的手要断了啊！他怕叶怀山让他继续啄那尊白玉观音送给裴玉衡，他又不是原主，只要他一啄玉，大概率会露馅，所以得找个人来替他背这个锅。叶怀山一把拉开他的袖子，见他雪白粉嫩的手臂上有一道青紫的手印，他勃然大怒：许嬷嬷以下犯上，殴打狄小姐，罪不可恕！来人，将她带下去，重打30大板！老爷饶命啊！老奴下次再也不敢了。带下去，给我往死里打！秦巡视通知全府所有人，这就是不敬大小姐的下场。小厮应了一声，当即便将许嬷嬷拖出去。姨娘，救命啊！老爷，许嬷嬷他的话还没说完，叶怀山一巴掌就扇过来。他瞪大眼睛看向叶怀山，满脸的难以置信。你以前如何对秦武的我不管，但是往后你若再敢欺负秦武，就休怪我对你不客气。老爷，是他害死了春莹，春莹也是老爷的女儿啊！老爷，你难道忘了吗？你之前对春莹有多好，春莹又有多孝顺。你还好意思说？春莹若不是被你宠坏了，她哪来的胆子敢欺负自己的亲姐姐？她若不欺负秦武，又岂会有今日的下场？她这样的下场是她咎由自取。叶青武听到这话掀了一下眉，原来这些事情他都知道，却懒得管。这狗东西真不是个人呐！难道春莹就这样白白死了吗？叶怀山没接他的话，指着莲花玉佩对跟在身后的管事说道：以后不管谁问起这块玉佩的主人，都说是二小姐的。管事应道：是。胡姨娘一听这话，她气得眼前一黑，就晕过去了。叶怀山下意识伸手接住她，让婢女将她扶下去。恰好此时大夫来了，叶怀山立即让大夫为叶青武医治。哎呀，青武的手臂可会留疤，这是他最关心的事儿。若是叶青武的手臂留疤的话，很可能会被裴玉衡嫌弃，影响他做秦王妃。爹，好痛啊！我以后是不是都啄不了玉了？哎呦，能不能啄玉不重要，重要的是绝不能留疤。大夫检查完后说道：大小姐的手好生养着，应该不会留疤。叶怀山听到这话这才放心，又让大夫开了好些药。大夫离开后，叶怀山问叶青武：那块玉佩到底有什么玄机？我也不知道，爹应该已经问过许嬷嬷，知道玉佩是二妹从我这里抢走的。这些年来，胡姨娘和二妹是如何欺负我的，爹想来也是知晓的。我对他们百般忍让，他们却变本加厉的欺负我。爹只在需要我啄玉的时候呵斥二妹一两句，平时都放任他们欺负我。今日发生这种事情，若硬要说有什么玄机的话，那大约是我娘显灵了。胡说八道！你是我的长女，我最疼的人就是你。二妹每次生辰的时候，爹送她一件珠宝，而我却是一碗鸡蛋面。我的鸡蛋面吃完就没有了，而二妹的珠宝已经有一大盒子了。我住的这间房子还没有二妹住的院子一间偏房大，屋子里连件像样的家具都没有。如果这就是爹对我的疼爱，我只能说爹的疼爱真的很别具一格。叶怀山看着叶青武简朴的不能再简朴的屋子，一时间竟不知道该如何反驳。爹知道我今日为何不请秦王进府吗？那是因为他若是来到我的房间，会觉得我们叶府太穷，我和他的婚事也得黄了。之前是爹疏忽了，你也是，发生这种事情也不知道提醒一下爹啊。你放心吧，爹往后会好好补偿你的。谢谢爹，我已经很长时间没有见过圆圆了，很是想她。在我出嫁前，爹能让圆圆过来陪我吗？叶怀山的眼神有些闪躲。你二妹刚走，先让圆圆陪胡姨娘，等你成了秦王妃，往后你们姐妹相处的日子还多着呢。他走后没多久，管事便来告诉他，叶怀山让他住进叶府最好的院子梧桐院。叶青武过去之后，叶怀山又让人送来一大箱子各色精美的珠宝，金银珠宝骗到手，下一步就是从胡姨娘的身边把叶圆圆要过来，再找机会逃出叶府。没错，他根本就没想过要嫁给裴玉衡。胡姨娘今日先是死了女儿，后亲眼看着许嬷嬷被活活打死，她的美好人生瞬间倾塌。叶怀山过来道：秦王看上了秦
青武，你以后不许再去找他麻烦。你这几日照顾好圆圆，我会请个道士回来为圆圆招魂。胡姨娘没有理他，叶怀山从他的身后搂住他。媚娘，你知道的，你在我的心里是最重要的。但是如今青武入了秦王的眼，只要能攀上秦王，我们叶府就将走向前所未有的辉煌。春莹没了，我也很伤心，但是这事儿已经无法挽回。我们没了春莹，但是我们还有明哲。你不是总想让明哲进白鹤吗？有秦王在，不要说进白鹤书院了，哪怕进周夫子单独教明哲都可以。你想啊，明哲若是能得名师指点，又有秦王做后盾，以后不要说中进士了，状元都中得。等他考中状元后入朝为官，还能为你挣来狗命，到时候有什么没有？胡姨娘听到这话，脸上颇为动容。春莹就这样白死了吗？春莹不是白死，她的死为我们叶府换来了一位王妃，她为叶府立下了大功，她是我最优秀的女儿，是我的骄傲。只是眼下这种情景，得让她委屈几日，等风头过了之后，我一定为她换上最好的棺木。好，我听老爷的。叶怀山抱着胡姨娘温存了一番后，又说道：秦武对你有些误会，心里怨气有些大，我今夜就不宿在你这里了，免得他有想法。胡姨娘听到他的这句话，便知道一切都不一样了。她宿在哪里，居然都要考虑叶青梧的感受，再这样下去，她的日子就没法过了。胡姨娘深吸一口气后，对婢女晴儿道：你去跟秀儿说。可是姨娘，老爷今日下了明令，往后不能再为难大小姐，这件事情若是闹起来，只怕老爷会为难姨娘啊。秀儿是叶青梧当初买进叶府的，她做什么和我有什么关系？叶青梧看着坐在那儿翘着二郎腿嗑着瓜子的秀儿，他觉得原主的性子实在是太软了，所以才会养出这种奴才。秦王怎么看上你的？哎，你这次没跟我去别院亏大了，你若去啊，搞不好秦王就看上你了。也是，秦王都不嫌弃你，我比你强多了。我若去了，他娶的人就是我了。毕竟御商家的小姐或者婢女，对秦王而言没什么差别。叶青梧笑了笑，这货刚进府的时候可没有现在这么嚣张。不过没关系，你和秦王成亲时把我带进王府，有我在旁帮衬你，保管秦王府没人能欺负你，我还能替你顾宠。你把这瓜子皮扫一下，脏死了。他坐在那儿没动。不要以为秦王看上你了，你就高我一等了，我们可是好姐妹。他说完，竟还伸手来拽叶青梧。叶青梧一把拽着秀儿的头发，重重地磕在旁边的桌子上。叶青梧，你疯了！你竟动手打我！我呢，先给你道个歉，是我不对，之前把你惯坏了，让你对自己没有清晰的认知。但是以后不会了，我会让你清楚的知道你是个什么玩意儿，知道尊卑有别。他一边说话，一边拽着秀儿往桌子上磕。叶青梧松手的时候，秀儿一屁股坐在地上，把地扫干净，然后立刻滚出去。秀儿对上他那双冰冷的眼睛，只得不情不愿地把瓜子壳扫干净。只是他出门之后满脸狰狞。叶青梧，是你无情无义在先，别怪我对你不客气。入夜之后，秀儿轻手轻脚地推开房门，缓缓地走到叶青梧的床前。此时他似乎睡得很沉，发出绵长且均匀的呼吸声。晴儿说了，只要他划花叶青梧的脸，就给他1000两银子。他一把撩开帐子，准备去划花叶青梧的脸时，突然发现自己动不了了。原本熟睡的叶青梧不知何时睁开了眼睛。叶青梧，等你一晚上了，你现在才来呀？你不是叶青梧，你是谁？我是如来佛祖玉皇大帝观音菩萨指定收渣渣特使五福山白云洞正阳关大弟子叶青梧呀！美到掉渣！什么东西来着？下一刻，他的意识彻底混沌。叶青梧在秀儿的身上搜了一遍，搜出了500两银票。你哪来这么多的银子啊？晴儿给我的，他让我划花叶青梧的脸，这是定金，事成后再给我500两。叶青梧毫不客气地把银票全部没收了。去找今夜要杀叶青梧的人，然后按我的要求给他变个戏法。是。他说完便走了出去。他出门之后会经过一间柴房，他不小心撞在柴垛上，他的刀掉在了地上。他下意识地去捡，却没捡到刀，捡到了一把斧子。他便拎着斧子继续往前走。胡姨娘因为叶春莹的死十分难过，根本就睡不着。都安排好了吗？都安排好了。大小姐对秀儿十分信任，秀儿出手一定能成功。只要叶青梧的脸毁了，秦王就绝对不可能娶她。只要秦王不娶她，她就又得在我的手里讨生活。我让她
他生他就生，让他死他就得死。晴儿看到这样的胡姨娘，心里有些害怕。姨娘说的对。正在此时，院门被敲响，晴儿顺着门缝看了一眼之后，说道：“姨娘，是秀儿。”她说完便将门打开，秀儿往里面走。秀儿，事儿成了吗？秀儿一言不发地走到胡姨娘身边。你这个没规矩的东西，见到我还不赶紧行礼？算了，赶紧说，你把叶青武的脸划花了吗？秀儿听到这句话，像是打开了某个阀门。巴啦啦能量，杀戮，小魔仙全身变。什么玩意儿？秀儿念完咒语，就张开双手，扯乱自己的头发，一把抽出别在腰后的斧子，恶狠狠地朝胡姨娘砍去。胡姨娘大惊，一把拽住秀儿：“你疯了吗？竟敢对姨娘下手！”秀儿二话不说，眼睛直勾勾地看向晴儿，斧子一横，晴儿没来得及挣扎，便倒在了血泊之中。胡姨娘尖叫出声：“救命啊！”胡姨娘的房里有好些婢女，听到动静忙出来看，便看见秀儿拎着把斧子追着胡姨娘跑。拦住她！这些婢女哪里见过这样的阵仗，吓得腿发抖，动都不敢动。没用的东西！她屋子里的人靠不住，那就只能往外跑。一出门便遇到值守的护院，护院去拦秀儿，秀儿却像是疯了一样，竟一脚就踹飞了挡在她面前的护院。另一个护院一看情况不对，一刀就扎进了秀儿的胸口，秀儿一头栽倒在地，气息断绝。而此时叶怀山搂着秦姨娘正在亲热，两人正在要紧处，秀儿的那一声叫实在太大，把她吓了一大跳，直接萎了。外面是怎么回事？怎么那么吵？值夜的婢女打探消息后回来说道：大小姐房里的秀儿今儿不知道怎么了，突然发疯，拿着斧头追着胡姨娘跑。方才那一声是秀儿辅助时的叫声，此时胡姨娘正在处理秀儿的事儿。叶怀山穿好衣衫便往外走。你这个臭不要脸的狐狸精，越来越下作了！老爷难得宿在我这里，居然使这种不要脸的手段强赠老爷。他心有不甘，忙穿着衣衫跟过去。他过去的时候，叶怀山正在问胡姨娘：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老爷，你可得为我做主呀！今日白天青武害死春莹，晚上又派他的婢女来杀我，他这是容不下我呀，想要置我和我的子女于死地。我死了无所谓，可是明哲是老爷的长子，是叶府香火的延续，可不能出事啊！叶怀山的眉头皱起来。姐姐这样说，我忍不住想要说几句。别人不知，我却是知道的。秀儿虽然是大小姐买回府的，但是卖身契却是握在姐姐手里的。全府的人都知道，秀儿从来不听大小姐的，反而对姐姐是言听计从。今夜这出戏，怕是姐姐知晓大小姐马上就要成为秦王妃，对她结恨有加，安排这出戏贼喊抓贼吧。胡说八道！敢问姐姐，我这哪里胡说八道了？是秀儿的卖身契不在你这里，还是不恨大小姐？这两个问题都是送命题。胡姨娘狠狠地瞪了秦姨娘一眼，秦姨娘当作没看见。老爷，你是不知道，这些年姐姐可没少为难大小姐。大小姐马上就要做秦王妃了，老爷可得把家里的规矩立起来，省得秦王嫌我们叶府没规矩，切其主子。叶青武此时走了过来。秀儿，你怎么了？哎呀，你别装了，你派秀儿来杀我，此时装什么无辜呢？胡姨娘，你怎么能这样想我？今夜秀儿过来跟我说府里有人给了她1000两银子，让她划破我的脸。她与我情同姐妹，不忍心伤害我，便将500两定金给我，说要为我做一件事。他说到这儿，似想起了什么。难不成花银子让秀儿划我的脸的人竟是胡姨娘？她来找胡姨娘是不忍有人划我的脸，用自己的命来揭穿姨娘不让我嫁进秦王府的阴谋。他将从秀儿身上搜出来的银票递到叶怀山的面前。叶怀山知道叶青武这些年的阅历都被胡姨娘快克扣光了，绝技拿不出500两银子栽赃胡姨娘，更不要说叶青武平时是老好人不会撒谎的形象。他的这番话说出来，没有人会怀疑。叶怀山冷冷地看向胡姨娘，胡姨娘无论如何也想不出来今夜这件事情会是这样的走向。是晴儿，今日春莹的死对我的打击很大，晴儿心疼我，便偷银票去找了秀儿，所以秀儿今天冲进我的屋里，便用斧头砍死了晴儿。
是我不好，只顾着伤心，没有发现晴儿的异常。老爷，你罚我吧，都是我不好。乍听到春莹的死讯，我无法控制自己的悲伤呀。叶青梧看了胡姨娘一眼，不愧是宅斗高手，一看见事情不对，先把锅推到已死的晴儿身上，这便是死无对证。再说出叶春莹的死，博取叶怀山的同情。这事儿你虽有失察之错，却也情有可原。罢了，春莹刚走，你心里难过，这几日你便去佛堂抄抄佛经，既能静心，又能为春莹祈福。胡姨娘知道这是叶怀山的妥协，她若是再闹，不但得不到好处，还会败光他们这些年的情分。是。她说完，由婢女扶着离开。秦姨娘觉得这么好的机会，却没能从胡姨娘手中抢走钟馗之权，虽然有些可惜，但是却也点到为止。她走的时候，意味深长地看了叶青梧一眼，叶青梧也看了她一眼。叶府的这些姨娘们都不是省油的灯。众人走后，叶怀山看着叶青梧道：秀儿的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爹，这话不能问我，得问胡姨娘啊。她划划我的脸，我若嫁不进秦王府，到底是在害我，还是在害叶府呢？叶怀山的脸瞬间拉得跟驴脸一样长，没有人能阻止他攀附秦王府，他一定要超越先祖，带着叶府走上前所未有的高度。爹，今日我回来都没有见到过圆圆，我想她了，能让我见见她吗？今日天色已晚，她已经睡了，见她的事改天再说。他说完也飞快地走了。叶青梧意识到事情不对，今夜闹完一场，天色又太晚，不宜再折腾。叶青梧便先回房准备从长计议。他打开房间门的时候吓了一大跳，王爷怎么来了？夜里睡不着，觉得你今夜肯定会作妖，便来叶府看戏。哎，你跟本王说说，你到底是如何策反那个对你一点都不忠心的婢女的？叶青梧心间一跳，王爷何时来的？在你的婢女拎着刀出门时来的。叶府小门小户嫡庶不分，纲常混乱，全府上下都透着小家子气。叶青梧听到这话就放心了，他没有看到他用符控制秀儿。叶青梧见裴玉衡周身的黑色煞气又浓了些，他的气运又被人盗走了一些，他应该是被煞气折磨的睡不着，这才来找他。王爷说的对极了，你可真是本王见过的最温柔的女子。哎呀，那是王爷的眼光好，王爷看中的人自然是这世间最好的。他还真没见过像他这样蹬鼻子上脸这样夸自己的。叶青梧见他坐在那儿不动，他便开始脱衣衫。你做什么？很明显啊，换衣睡觉啊。本王还在屋里，你的宽衣也太不知廉耻了。王爷，请你弄清楚，这是我的房间，女子的闺房，男子不请自入，原本就是极为失礼之事。此时入了夜，性质就更加恶劣。我宽衣睡觉，王爷不但没有避嫌的意思，还睁大眼睛直勾勾地看着，这种行径和登徒子有何差别？综上所述，是王爷下流无耻不要脸。叶青梧给他的感觉总让他有些熟悉，和昨夜那个睡了他的惊世骇俗的女子极为相似。等会儿你说一句痛死了，姑奶奶该不会要死了吧？天爷呀，他居然怀疑我了！叶青梧努力的不让自己露出异常，用极不耐烦的语气说道：痛死了，姑奶奶该不会要死了吧？我说完了，王爷若没其他事就请回吧。裴玉衡的眉头微微拧起，他无论是语气还是声线都和那夜的女子不同，但他不知道的是，女子在那种时候声音和平时是不一样的。裴玉衡站在那儿没动，皱眉看着他。叶青梧被他看得实在是受不了了，一脸娇羞地问：王爷夜探我的香闺，莫不是想跟我睡觉？说完之后却想剁了自己的手，他的职业使然，看到黑色的煞气就忍不住想要戳散，便宜他了。这想得美！他说完扭头就走。我长得美，当然可以想得美呀。裴玉衡在窗外听到这句话，嘴角抽了抽。他可真是自恋呢。他来的时候觉得遍体阴寒，十分难受，无法入睡，此时却觉得身上寒气消退，困意袭来，回府后倒头就睡。他第二日睡醒，觉得神清气爽，却没有多想，直接进来。王爷，德公公来了，陛下请您进宫。裴玉衡的面色瞬间就冷下来，他知道元昭帝此时召他进宫是为什么。他进宫之后，德公公却没带他去御书房，而是去了明贵妃的寝宫。他一进去，依着规矩行了个礼。朕听你母亲说，你要娶一个商户之女。是，儿臣喜欢青梧很长时间了。父皇之前问儿臣，上次大破突厥后想要什么赏赐，现在儿臣告诉父皇，儿臣想娶青梧。荒唐！你是朕的儿子，玉凤的亲王，岂能娶一介商户之女？
父皇，皇族中的规矩里没有说亲王不能娶商户女为正妃的。你看看你的好儿子，竟为了一个女子，连朕都敢顶撞。儿大不由娘，臣妾也没有法子。他说完，对裴玉衡说道：“衡儿，还不快告诉你父皇，你不娶那个卑贱的商女了。”儿臣大破突厥后，父皇曾说过，儿臣想要什么奖励都可以，儿臣什么都不要，只想娶青吾，君无忌言，还请父皇成全。色令智昏，你真让朕失望。他说完，拂袖而去。明贵妃起身去拦，却没能拦住。他追到殿外后折了回来。他回来之后坐在大椅上，都被你猜中了。昨天元昭帝来宿在他这儿，他说出裴玉衡想娶叶青吾之后，元昭帝便对他百般指责，说他没有尽到做母亲的职责，没有早早的为他相看好贵女，才让他对一个商户之女动了心。这番话听得明贵妃心里发凉。他这么一说，他立即就明白裴玉衡的话是对的。元昭帝对他和镇国公府已经不满了，而这个事儿他又不能答应的那么爽快，他若是直接答应，会显得他不慈，所以要把这口锅扣在裴玉衡的身上，是裴玉衡色令智昏，非要娶商户之女。我亲手把把柄送到父皇手里，让他来平衡朝局。这事他嘴上不说，但是心里其实是高兴的。他真正中意的其实是储君，而我只是他用来磨太子的刀。我这把刀最近太过锋利了，需要藏于刀鞘之中，所以我只能娶身份低贱、对我没有任何注意的女子。赐婚之事，他应该会拖一拖，不会那么快下手。他接下来为表达父爱，应该会提议赐给我2个身份不低的侧妃，却绝非其本意。所以这事我也会一口回绝。母妃心里先有个数。你也是他的儿子，他怎么能这么对你？母妃，他先是一国之君，后才是我的父皇。裴玉衡要用军功换取商户之女的事情，很快就在皇族中传遍，成为皇族的大笑话。叶青吾一时间成了皇族的名人。到底是什么样的国色天香，才能把聪慧绝伦的秦王迷得团团转？国色天香的叶青吾不知道皇族那边的风浪，他这2日满叶府的找叶圆圆。叶青吾找了几个人问过关于叶圆圆的事，他们都讳莫如深，只字不提。他觉得他回叶府之后还是太低调了，所以这些人才敢这样瞒着他。他在想着要在叶府怎么作妖叶老夫人回来了，并让他过去。叶青吾在去见叶老夫人的路上，翻了翻原主对叶老夫人的记忆。哇，又是个整天变着法子欺负原主的老妖怪呀！他一过去就看到胡姨娘站在叶老夫人身边，跪下。胡姨娘是叶老夫人娘家的侄女，平时感情就很好。叶春莹惨死，叶老夫人原本还在庙里进修，得到消息后就匆匆赶了回来。叶青吾看了一眼她的脉轮，嚯，手里还有好几条人命。鉴定完毕，是个老贱人。敢问祖母，我哪里做错了需要跪下？你还有脸问这个问题？你为了一己之私残害自己亲妹妹，简直就是猪狗不如。我若是猪狗不如的话，那你岂不是就是老猪狗不如了？母亲，我方才便对你说，青吾和以前不一样了，他攀上了秦王，完全没把我们这些人放在眼里。他如今呢，就是这般目中无人，等他嫁进秦王府后，怕是都不会再认我们。到时候不但不能为叶府带来荣光，只怕还会给叶府带来灾祸。你娘死得早，没好好教你，今日我便好好教你做人的道理。今日下手或许会重了些，但是我都是为了你好。今日你怨我，来日只会感谢我。他说完手一挥，立即有2个婆子拿着和食指一般长的纳鞋底的针来扎叶青吾。大小姐得罪了。叶青吾早就掐好诀，他们过来的时候直接打在他们身上。你们既然知道扎我是不对的，那就自己扎自己吧。他以为他是谁呀？就算是叶怀山放话，全府上下都不能为难叶青吾，要以他为尊，也约束不到叶老夫人这里的人。本朝重孝，叶怀山也得听叶老夫人的。只是他白眼还没翻完，就被眼前的一幕惊到了。只见2个婆子拿着针，毫不犹豫地往自己身上一通狂扎。有个婆子一下子没扎好，恰好扎在动脉上，刹那间鲜血喷溅而出。哎呀，救命啊！这是怎么回事？知错则用来自己纠错，你们2个真是好样的。想来你们以前也没少这样扎过别人，之前扎了别人多少下，今日就扎自己多少下吧。你们要乖，扎完了才能停哦。他这话一说完，2个婆子往自己身上扎的手快地扎出了残影。住手，都住手！哇，胡姨娘如此体恤下人，真的太善良了。我瞧着他们这些年来没少扎别人，估计把自己扎死了都还不够还这些年的债。胡姨娘
娘这么善良，要不替他们受着？他觉得眼前这一幕实在是太过诡异，他莫名就想起那夜疯狂追着他砍的秀儿。你对他们做了什么呀？啊，我什么都没做啊！胡姨娘、祖母，你们都别害怕，他们会这样是他们的坏事做多了，这是他们的报应。你们没做过坏事，不会有事的。他不这么说还好，一这么说，胡姨娘和叶老夫人的脸都白了。叶清无看着两个婆子说道：胡姨娘说愿意替你们受过，你们去扎她吧。下一刻，两个婆子便冲到胡姨娘的身边。胡姨娘一看情况不对，掉头欲走，却被两个婆子控制住了。两人手里的针疯狂地往胡姨娘身上扎。住手！都给我住手！胡姨娘痛得嗷嗷乱叫。叶老夫人忙叫其他仆妇婢女去拉两个婆子，他们此时就跟疯了似的，谁拉扎谁。一时间场面混乱。叶老夫人活了一辈子也没见过这种场面，她觉得她的威严被挑衅了。你从哪里学来的妖术？快让他们住手！祖母啊，做人要讲证据啊！你方才也看到了，我什么都没有做，是他们自己发的疯啊！再说了，他们是您的人，就算我想让他们住手，他们也不会听我的呀。他说完又凑到叶老夫人面前。祖母，我听说你信佛，你这些年来是不是也做了不少缺德事儿啊？你要小心报应哦。一个晚辈竟敢教训我这个长辈，来人，去家法！今日我若不给你一点颜色看看，你怕是要上天了。只是此时屋子里头乱成一团，根本就没有人听他的。祖母，你真的不怕报应吗？叶老夫人下意识地看向他的眼睛，下一刻便感觉自己的身体完全不受控制，直直地往旁边的柱子上撞去。我有罪，我有罪！祖母，你犯了什么罪让你这般自残啊？我不该拿针扎你，不该毒杀你母亲，不该将圆圆许给人配阴婚。他说到这里想要闭上自己的嘴，却发现他根本就做不到。他听到叶圆圆的事儿时，一把拽住叶老夫人的衣领。你把圆圆配阴婚了，她现在人在哪儿？她就在媚娘屋子里的地窖里。你既然做了那么多的缺德事，那就用你的血来洗刷吧。他的话一说完，叶老夫人又疯狂地开始用头撞柱子。叶清无原本还想溜溜叶老夫人，现在知道叶圆圆的下落之后，大步地走了出去。他走到门口的时候，恰好遇到赶过来的叶怀山。你祖母若有为难你，你别放在心上。你祖母年纪大了，有时候有些糊涂。爹，祖母方才说她毒杀了母亲，还将圆圆配了阴婚，可有此事？叶怀山听到这话，脑子嗡地响了一声。你祖母真是老糊涂了，怎么能这般胡说八道？没有的事儿，你祖母一直都待你娘极好，怎么可能做那种事情？那圆圆现在在哪里？叶怀山心头一跳，这话他真的不好回答。恰好此时里头传来叶老夫人的惨叫声。我先去看看你祖母。他心里一慌，快步往里走。叶清无没有拦他，大步走出叶老夫人的院子。他走到园子里时，恰好有木匠在修剪树木，树下放了一把斧子。叶清无二话不说，拿起斧子就往胡姨娘的院子里走去。叶清无走到他院子的时候，立刻就被值守的婢女拦下来。没有姨娘允许，大小姐不能进。叶清无二话不说，亮出了斧子。值守的婢女尖叫一声，快速退到一旁。这个院子的地窖在哪里？值守的婢女颤巍巍地指了个方向，在那里。叶清无拎着斧子便往那个方向走去。两个值守的婢女一看事情不对，快去把姨娘请回来。叶清无没理会他们，很快就找到了地窖。他一斧子劈开地窖上的锁链，拉开上面的门板，便看见一个约摸7、8岁的小姑娘，面色苍白地躺在那儿。他当即拉过旁边的梯子，然后快速走到叶圆圆身边。圆圆，叶圆圆没有回答他，躺在那儿一动不动。叶清无修道的时候跟着师傅学过医术，叶圆圆的脉象细弱弦滑，已经快不行了。他当即掐了个诀，为叶圆圆查看三魂七魄，便发现她的魂魄根本就不在她的身上。愤怒的情绪在叶清无的心里翻腾，他再细细探看，便发现叶圆圆的手腕处有一道紫色的月牙印记。叶清无的脸色瞬间就沉下来，因为这印记是紫月教的邪道行完凶之后故意留下的，只是紫月教是他前世的邪教，这里怎么会有紫月教的人？叶清无还没想明白，外面传来一阵脚步声。叶清无一把抱起叶圆圆往上看去，恰好看见叶怀山探过来。叶怀山扭头
就扇了胡姨娘一记耳光。我让你照顾圆圆，你就是这么照顾的？胡姨娘直接晕了过去。叶清武冷笑一声，直接走了出来。清武，圆圆的事情你听我解释。爹，当初你让我去别院着玉的时候，曾答应过我会好好照顾圆圆。我现在只想问你，祖母和胡姨娘把圆圆卖去配阴婚的事情，你知道多少？正常情况下，配阴婚都是用死人去配，但是叶圆圆今年才7岁，如今还有气息，那就表示是在叶圆圆还活着的时候就被人强行取走魂魄去配阴婚的。用7岁女童的生魂去配阴婚，那是真正的丧尽天良。清武，你听爹解释。好的，我听你编故事。叶清武这么说，叶怀山反倒不好瞎编。圆圆的生辰八字和金兆府大人早夭的五公子十分般配，他派人来家里提亲。你也知道，我们叶府虽然有些影子，但是并无权势。他是金兆尹，是朝廷的3品大员，要碾死我们叶府，那不过是动根手指头的事儿。他派管事亲自上门，我根本就不可能拒绝，于是便应下了这桩婚事。你怕我知道这件事情闹事，便将我支到别院去着玉。我这么做都是为了这个家。清武，圆圆是我的嫡女，我也舍不得。可是我们叶府根本就得罪不起金兆尹，所以我便想着，若能搭上秦王那条线，以后便不会再有类似的事发生。你也真气，竟让秦王开口求娶，你知道吗？那日在别院的门口时，我听到秦王说要娶你，我有多开心吗？叶清武和他只是打了几天的交道，就对他的人品有了全面的认知。叶清武根本不相信叶怀山的话，他更觉得叶怀山是为了攀附上金兆尹，特意把叶圆圆送上门去的。圆圆这一次若是有事，我会让整个叶府为她陪葬。圆圆这事儿我已经找人问过，他们虽然取走了圆圆的魂魄，但是只要找到道术高明的道士，是能将他的魂魄招回来的。我这几天已经在找道士来给圆圆招魂了，你放心，我一定会想办法救回圆圆。正在说话间，门房来报，老爷，纯阳真人来了，快把他请过来。他说完又扭头对叶清武道，你看爹没有骗你吧，爹和你一样关心圆圆。叶清武信他个鬼，魂魄离体最多7天就会魂飞魄散。圆圆这样已经多久了？今天是第6天。我好想打烂他的狗头啊！哼，爹可真是关心圆圆呀。这事儿叶怀山理亏，他知道他这些年来甘愿被胡姨娘和叶老夫人欺负，不过就是因为叶圆圆。叶圆圆若是出事，他就再难掌控他。他之前不在乎叶圆圆的生死，如今却觉得叶圆圆不能死。说话间，纯阳真人来了。叶怀山轻声对叶清武道：“这是我花重金请来的道门高手，有他在，一定能找回圆圆的魂魄。”叶清武一看纯阳真人的行头，就知道这是一个不折不扣的骗子。道袍上的道印不对，道簪也只是普通的簪子，没有任何的加成。再细细一看，他的胡子是假的，垂而长的眉毛是贴的，所以他的实际年龄应该远比他看起来的年纪要小得多。就这么个玩意儿，居然敢给自己起个纯阳真人的道号，他也不怕吕祖降下道旨劈死他。叶清武看了一眼怀里的叶圆圆，小声道：“真要全靠他，圆圆这次怕是死定了。”叶怀山没听清楚，过去和纯阳真人寒暄：“好，请真人务必要找回小女的魂魄，事成之后必有重谢。”善信放心，有贫道在，不管尊府的小姐魂魄在哪里，都必能平安召回。如此便有劳真人了。纯阳真人轻点了一下头，便让人准备做法的祭坛。这边刚准备好，叶老夫人便来了：“把他给我抓起来！”叶怀山挡在叶清武的面前：“母亲，你别弄了，有我在，谁也不能伤到清武，都给我退下！”叶老夫人带来的那些仆女婢女都没敢动。叶老夫人看到这情景，气得不行。只是今日的事儿，她怎么想都觉得十分古怪。在那个时候，似乎有一股极为奇怪的力量，让他们不得不听叶清武的。叶老夫人看见纯阳真人，便说道：“道长来得正好，刚好看看他是不是被妖怪附体了。”纯阳真人原本就是行走江湖的骗子，道术是没有的，察言观色却是一把好手。重点是他知道今日是谁付银子，所以该听谁的，他心里很有谱。这
这位小姐眉目清秀，眼神清澈，周身的气息更是如清风朗月。她的气息纯正，命格十分尊贵，是万邪不侵之体，所以她绝不可能被妖物附身。叶清武扭头看了他一眼，好嘛，这骗子还挺会说话的。看在他这么会说话的份上，他今日就不拆他的台了。叶怀山听到纯阳真人的话，心花怒放。叶清武得到纯阳真人这样的批语，就表示他的秦王妃之位稳了。母亲，您身子不适，赶紧回去休息吧。他真没有被妖怪附身？没有。你这都看不出来？依我看，你就是个江湖骗子。既然老夫人信不过贫道，那贫道现在就走。哎呀，道长请勿生气，家母今日身体不适，胡言乱语。他话落，让仆妇把叶老夫人扶走。叶老夫人气得不行。叶老夫人走后，纯阳真人开始做法。叶清无疑看到他做法时脚踩的腥味，就没有一个是对的。但他是真的很能装，又是喷火，又是吞剑，又是撒糯米，拿着一把桃木剑一通瞎挥。哎，这玩意儿他知不知道？他现在是在招魂，不是在驱邪。他实在是忍不住，趁所有人的目光都在纯阳真人身上的时候，他悄悄地走到祭坛的正位上。叶清无双手飞快地掐了个诀，手指轻弹，一股道韵自他的周身散开。他做完这些后，再缓缓地走到叶圆圆的身边，轻握住叶圆圆的手。刹那间，突然阴风大作，纯阳真人吓了一大跳。这该不会是道祖发现他在行骗，所以降下道旨罚他吧？他这个念头才冒进脑中，便看到一幅画面，一个7、8岁的小姑娘被困在一处漆黑的地方，在那里大声的呼救。纯阳真人再看了一眼躺在那儿不能动的叶圆圆，两人一模一样。哎呀天哪，好吓人！困在深井中的叶圆圆似乎看见了他，对着他大声喊道：救命啊！他的脚一软，一屁股坐在地上。道长可是看到了什么？小女的魂魄能召回来吗？纯阳真人这才发现，方才那一幕只有他能看见。他心中大喜，难道他真的是道门里1000年难得一遇的天才？贫道看见令千尊的魂魄被困虚无之境，出不来，应该是有人用术法将他困住。方才贫道想将他救出来，不想被对方察觉，贫道一时不察，被他所伤，这才摔倒。道长的意思是救不出小女了？当然不是，只是对方十分厉害，我需要购置趁手法器才有必胜的把握。那法器有点贵。银子不成问题，只要道长能救小女，不管多少银子购置法器，我都可以出。购置那件法器需要5000两银子，不知……叶怀山立即让人给了他5000两银票。明日有时，我再来贵府施法救人。叶清无在旁边看的是叹为观止。叶怀山的银子呀，是真好骗。他敢肯定，这狗骗子拿了银子之后，就会立即消失得无影无踪。他略想了一下，便走到纯阳真人的身边，伸手轻轻拽了一下他的袍角。有劳道长。纯阳真人见他长得甚是好看，脸微微的有些红。姑娘客气了，分内之事罢了。叶清无看到他的样子有些无语，这年头骗子不但猖狂好色，还很蠢。很好，迟些再教他做人。纯阳真人走后，叶清无便将叶圆圆抱回他的住处。那夜秀儿死后，叶清无便没了婢女。叶怀山拨了2个给他，和2个婢女一起送到的还有他们的卖身契。叶清无看着叶圆圆苍白的脸，想起今日呈现在烛火上的画面，那些人不但取走了叶圆圆的魂魄，还将她困了起来，简直是丧心病狂。他得想办法把叶圆圆救出来。纯阳真人从叶怀山那儿骗了5000两银子之后，就回到住处，他把胡子一扯，眉毛一拉，再洗把脸，换掉道袍，穿上儒装，就从一个道士变成了书生。他收拾好后，拿着包袱就出了门。他先去了一趟慈济院，捐了1000两，再去了敬老院，又捐了1000两。做完这些之后，赶在城门口关下的最后一刻跑了出去。出城之后，他准备去城外的破庙里先将就一晚。只是他才往破庙的方向走了不到1里地，就突然发现四周突然就黑了。他心里有些奇怪，他晃燃火折子，想用来照一照脚下的路。只是他才晃燃，便有一盆水朝他浇过来。什么人？你想横着死还是竖着死？他吓得不轻，
抬脚就跑，没走几步，一个套环套住了他的脖子。很好，你选择了竖着死。下一刻，套环一扯，便将他的脖子往上扯，他的双脚立刻就点了起来。不知我何处得罪了高人，还请示下。把你这些年来做下的缺德事一一说来，若有错漏，立即割了你的舌头。纯阳真人摸不清他的底细，却知道他的命现在捏在人家的手里。他先把这些年来行骗的事情一一说了。他骗的都是大户人家，骗来的银子会在扣除成本后捐出一半给慈济院或者敬老院。只有这些吗？他想了想，便将幼时偷走小孩糖人、抢走装下乞丐碗里的银子、趁欺负他的人拉屎时炸了粪坑的事儿都说了。叶清无撤掉术法，将他身上所有的银票、路引全部拿走后问：“给你个活命的机会，要不要？”